紧张啊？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你天生就是做模特的料。我有些担心，走不好怎么办？嘿，看着我，从小到大，你哪件事不是靠自己的努力做到最好的？这次也一样。费尽风雨，飞在少年青春的雨季，准备好行囊就走啊，去把天涯还给步伐。飞谷底山地，我们都并肩一起，每一次呼吸的默契不用刻意。你刚才美得像个天使。谢谢你总是相信我。我们都在为自己的梦想努力，这就够了。不管结果如何，你今晚已经赢了。